在清晨练功哈，这有归纳成2个原因啊。第一个，我们就是要口哈口吸啊。我们在清晨卯时，也就是早上的5点到7点的这时间来修炼的时候呢，这个时候的氧气是最干净，因为那时候都还没有车，没有一氧化碳，也没有煮饭的油烟味，都还没有，都很干净啊。那利用这个吐气，就是把浊气，我们身体的浊气，包括2氧化碳这些毒素呢，把它排出来。哦，那再把新鲜的，我们再用嘴巴吸，哦，我们都是口哈口吸，就是希望呢，通过哈气，慢慢的把气哈出来，哦，那听到气哈进的吸点，再把气哈掉，哦，再确定再把气哈干净，再透过吸，哦，把它气再重新吸一口新鲜氧气，最后呢，把它做一个压，就是呢这口氧气压到中丹点之后，让它产生内气压力。哦，所以呢，我们这个内气压力就可以推动我们的淋巴系统，啊，将氧气带入细胞，啊，把我们的身体的每一个经脉啊、细胞都能够怎么样，把它让打通，哎，畅通无阻，哈。这个第一个原因哈，为什么一定要在这么早？那目前呢，我们的班就是都是在早上6点开始练，啊，6点到8点。那因为天宝慈爱协会目前它有一个班是24的，是早上，因为就是配合，因为有的人真的没办法时间配合的，我们有一个早上班的话是8点到10点，那礼拜六是7点到9点。那如果说你们真的那个时间还没办法爬起来，可以先建议先参加这个班。那当然，它最好的时间还是以6点到8点。好，我们再来接着看一下哈。好，来，我们的卯时阳刚气升起，也就是现在太阳刚刚要出来的时候，对不对？哦，阳刚气升起，我们练动气功可以接收到我们天地之间的这种阳气的磁场。刚才有提到我们的阴性物质太多，阳性太少了，哦，所以呢，我们这个阳气的是纯阳，我们下来太阳升起来，我们把它接收进来，哦，它可以启动我们身体的动能啊。哦，所以呢，我们起来之后，我都固定，不管是在 Vancouver 或 Richmond， 我一定固定5点起来，不会因为说 Vancouver， 因为我住 Vancouver 比较近，我就5点半，不会，我还是固定那时间，就是身体起来，然后就开始动一动，喝个水，我就是去排便了，哦，然后再来好，再来我们的可以启动我们身体的动能了所以呢，你让我们的气呢充满全身，使我们的血流加速。气血活络，还有将我们身体的阴性物质把它排出体外，好，这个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是阴阳曲线交替图，也就是说上面呢这个代表阳下面代表阴，这个点呢就是我们的早上5点到7点准备太阳气升，也就是我们的阳气开始旺起来。到最高点的时候，阳极最长的时间，最阳极的时间呢，就是我们的早上11点到下午1点，然后渐渐的呢开始趋于缓和，那这里都是属于阳了到下午5点到7点，因为我们的一天有24小时，也是分一半的，所以呢5点到7点又开始进入阴，那5点到7点，也就是今天你如果要练动气功的，因为动气功是强阳功法，它是主阳的、主动的，所以你要在5点之前要把动气功练完，你可以把静气功练到下午，因为它是主阴，是主静。所以你可以把静气功留到，比如说早上真的你只能练动气功，就急着要上班，那我们把动气功练完，然后呢，等你熟练之后，在家里再自己找个时间把静气功练一练，这样 OK 的然后呢，所以呢，人这时候就不要太操劳了要准备录音，因为身体需要休息不要再把一些繁琐的事熬夜所以呢，阴气最低点的时候是我们的晚上11点到1点。这时候一定要睡觉，让我们的肝脏回流，让我们的肝弹下去，它会扩大。本来肝就这么小，它2、3倍，所以一定要怎么样泡肝？我们说的泡肝，一定要躺在床上1点到3点走到肝经所以这时候一定要休息。然后呢，到我们的早上凌晨5点到7点又开始阳气升，又开始阴，阳气又开始要吸收阳气了所以它这个是一个人体的一个交替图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12个经脉每2个小时走一个经脉，它其实经脉是一直在走，一直在走，只是说那2个小时的时候呢，它是那个部位是特别活络的所以呢，我们的5点到7点，也是凌晨5点到7点，刚好走到大肠经卯时这个是大肠固体排便的时间你肛门胀4便隐，你会想要排便。那如果你都把这个时间拿来睡觉的时候，你的排便一定是慢慢的不正常的好，再来呢，
刚好练完功，我们大概是8点，好，8点刚好7点到9点走到胃经，我们让我们的下半部这里，让它开始已经帮他做准备了，因为我们这个人已经开始产生炼精化气，他气场很强，你吃下去的吸收刚好走到胃经，所以为什么我每次都会交代学员，练完功之后一定要吃营养的早餐，因为刚好又跑到胃经，再来脾，每2个小时就走一个经络，有没有看到？所以我们如果人体可以配合这个12个经络，比如说该喝水，能够最佳的时间就是走到膀胱经，下午3点到5点的时候。我们这个膀胱液体排毒的时间，你可以泄水气与火气，所以多喝点水。那接着呢，再走到肾经，肾也是主水主骨，它也是可以呢利用这个时间多喝点水，所以可以把握这2个时间，那再来呢，我们走到这个，晚上睡觉前大概半个小时，也可以大概再喝个300cc，因为我们睡觉的时候那个血液比较粘稠，它缓速度比较慢。那所以呢，我们喝一点水分不要太多，大概300cc 可以促进它血液的流动不会因为你看，如果血液不好，有时候为什么3点到7点我们最低人体温最低就是在肺经这时间，也就是3点到5点，所以为什么有的老人他往生都在这个时间而且呢，咳嗽，小朋友如果肺气管比较不好的，他走到3点到5点的时候，特别容易发烧咳嗽，都是因为跟这个时辰是有关系、有对应的，这样了解吗？所以呢，我们返老还童就是登动静气功了那动气功最主要就是针对我们身体的7经8脉设计的所谓7经，就是因为它不像12经脉，今天你去看中医帮你针灸，那都是有脉络可循的。可以针到那个部位，可是奇经它没办法，它是酝酿在我们的身体的比如说我们的督脉就是上颚口腔上到我们的尾闾，人脉是从下颚到我们的会阴再来带脉就是整个腰腹部这一圈，它没有办法去针这个位置所以它叫奇经，它没有脉络可以去针的然后呢，我们这个静气功呢，它最主要是针对12经脉，所以它2个是不太一样的功法然后呢，督脉呢是为阳主动，我们这条督脉它最主要是启动我们身体的动能那人脉就是阴主静，最主要的功能就是吸收能量所以呢，我们返老还童功要动功，先让身体先动起来，产生强阳功法之后，我们再来走阴那阴阳呢要协调好，所以呢，你看你如果练动气功，你只练动气功，你的气会充满全身。所以呢，你这时候还要配合静气功，你才有办法把气稳定住，也不能强阳太多什么事都是要中庸所以你气脉的才有办法有效的运行你才不会说忽然我今天好像气太强，没办法控制住，这样也不好所以你要会很稳定空的感觉，你身体自然而然的好，那接着呢，我就让各位看一下我们的刚才有提到的我们有3位慢性病跟3个癌症患者，他们透过这一套功法来练功的一个见证好，那因为我们先看声音，你们看 O 不 OK？ 可以用电脑的声音。直接用电脑。用电脑。对，那可能各位要稍微，不好意思，因为昨天有点讲课，听得到吗？可以听得到。OK。